货船正在被拆解，而这艘船的船老大看存高正蹲在旁边，目睹着自己的货船被拆解得支离破碎。这艘42米长的货船跟了他有将近10年的时间了。他本可以不来货船的拆解现场，但他对这艘货船充满了感情，所以坚持来到现场，送自己的货船最后一程。就在这艘货船被拆解的半个月以前，看老大跑了最后一次船，在京杭北港码头装了800吨的石子，再运到宿迁。在刚起航的时候，稍一给油，烟囱就冒出了黑烟。京杭北港码头距离京杭大运河不足10公里，驶进了大运河，一路南下，货船在头顶经过的天桥的下面，就是著名的淮安水上立交桥。过了水上立交桥，再向南航行120多公里，就到达了宿迁。此时侃老大还不知道这次的跑船是最后一次，码头很快就把这800吨的沙石卸了下来。就在返回去的途中，接到了通知，说他的货船通过了船只拆解的审核。媳妇开始默不作声地把船上能洗的东西全都洗了一遍，然后把船上能够晾晒东西的地方全都用上了。他这是在做离开这艘船的准备。这艘船在10余年的时间里，为夫妻俩做出了突出的贡献，住的楼房、吃穿用度、孩子上学的钱都是这艘船挣来的。他把船上所有的东西都掏了出来，分类打包，准备到家的时候就搬离这艘船。到了盐城老家的时候，夫妻俩含着眼泪把船上的东西都搬了下来，然后看老大带着媳妇驾驶着货船朝盐城的船舶拆卸厂驶去。这时的看老大加大油门，烟囱里冒出了鼓鼓的黑烟，这是准备驾船冲上河岸。这艘船就是由于环保不达标而被强制执行拆解，货船攒足了最后的力气，挣脱了被泡了一辈子的河水，终于冲上了岸。但是媳妇还是舍不得离开，在船厂工作人员的一再劝说下，终于下了船。第二天，看老大又来到了船舶拆卸厂，默不作声地蹲在一旁，看着船厂拆解这艘货船。机械臂的末端是一把巨大的钳子，拦腰把这艘货船剪成了几段，接下来就是残暴粗野的把这艘货船撕扯成了若干多的碎块，只剩下船尾那个看老大居住了10多年的房间还能存在半天时间。日子还得过呀。夫妻俩驱车从盐城去往宿迁，因为夫妻俩除了跑船，别的买卖也不会做，在宿迁的一处锚地里看中了一艘1957吨后驾驶货船，在补偿的35万元基础上，又添加了150万把这艘船买了下来。货船买下来以后，看老大就驾船沿京杭大运河一路向北航行而去。常年的跑船使看老大对微山湖周边的情况非常了解，他把船开到了微山湖岸旁的一个船舶维修厂，准备给这艘货船换一身新衣服。货船被拖上岸以后就被架了起来，船厂为这艘船的船舱涂了油漆，整个船体也进行了除锈打漆的作业。给船厂交了将近4万块钱以后，这艘货船在鞭炮声里又重新进入到微山湖里。失去那艘老船的痛苦是短暂的，当在这艘船上又新建一个家的时候，日子又平淡的开始了。媳妇也开始经营起新的家。货船来到了微山湖岸旁的一处煤码头，在这里装载1500吨的煤炭，然后运到泰州。看老大驾驶着货船又融入到了京杭大运河里来往穿梭的货船队伍里了。媳妇也如打理那艘旧船一样打理起这艘新买的货船。第3天的时候到达了卸货的码头，码头很冷清，所以是随到随卸。这趟跑船的运费是8块5一吨，毛利也只有4-5千元。夫妻俩驾驶这艘货船，就这样又开始了赚钱的跑船日子。